下船了。我们住的是4楼14034的房间，真好。看看我们的阳台有多大，好大的阳台哦，大概是一般 size 的1倍半还要大，这是一般的 size。那很棒的是，我们2个房间打通。在游轮上最后一顿饭，玩得开心吗？开心，开心，好。Don't like snow 啊？I don't like snow。下船啦！再照一张最后的巡礼。哇，下一批的游客陆续到访，这一批的游客通通都要赶下船。新的一批旅行团上船啦！导游好神气呀，带着后面一群。2台 MSC， 这台是 MSC Opera， 这台是我们坐的 MSC Fortusa。在这里等拿车。好，自己开车游杜拜啦。你要小心。对，那是弯位。开车的。Emirates 的车子。好，现在要往downtown的方向前进。这边是相框。之前我们是在 highway 上面。52个出口。现在我们来到这里，就是下一个出口的，就这里。哇，这个就是我们上个礼拜在这里走来走去的地方。前面一点点就是我们的 hotel 了。金光闪闪的 building。哇，远远的看到帆船了。这个是 Emirates Mall， 我们是为了来看这个 Dubai Ski。这里真的是很 friendly， 中文都有，不用担心。哇，这个 shopping 的地方太夸张了，这个太夸张了，超级市场，这不知道，这叫Emirates Mall， 这么大的，好像是超大型的沃尔玛。哇塞！哇，走好远，还没走到 ski 耶！哇，这边又好漂亮哦。要照这边吗？哇，你看，滑雪的东西可以在这里买，然后再去滑雪。对，谁要去滑雪，要在这里买好衣服。看，亮晶晶的，在杜拜一定要穿亮晶晶的。都在卖房子，哇 ，PF 章好厉害哦！开到这边来。Ski Dubai， 来看看杜拜的滑雪场。来看假雪，哇！排队滑雪，他们穿的啊？你怎么知道？哇，这里把它。我要看，哇，穿成这样好热哦！哇，这边是租借的地方。I love Ski Dubai， 还有 Ski School， 滑完了以后还可以在这边照相。还有企鹅。哇，这边卖。这边，对啊，这边卖滑雪的，还卖 ski 啊。哇，在杜拜滑一次雪不便宜哟，250块钱，然后全天的话是350块 AED。哇，还有不同的那个路线哦。
太夸张了。后面的远远的可以看到有缆车可以坐上去，然后呢，这边还有像冰雪道一样。Harry Potter 的店。哎，这个。啊，对。好。弟弟买 milkshake 给哥哥喝。我们刚才从1楼来的，我们现在走2楼回去我们的停车场。那还有 snowman， 哇，2楼可能看起来就像有名牌店哦 ，Louis Vuitton， 对 ，Dior、Tiffany， 爱马仕。好漂亮哦！超市，今天还下雨。太夸张了！你看这个地板多漂亮啊！这个停车场4个小时是免费的。但是呢，周五、周日、周六、周五、周六、周日是全天免费。哇，从这个 Emirates 的 mall 出来，太巨大了，这全都是停车场。哇，这个在棕榈树附近的这些住宅区看起来也很棒哎。那边有一栋长得很像那个，好像那个帝国大厦，对，跟我想的是一样，就是这2栋，而且还是2栋哦。最高的 block， 真的蛮夸张。最高的 block 群。有，像什么看不出来。这感觉不像迪拜了，这很像迈阿密那样子的。是吧？哈。什么东西啊？哇塞，这边的棕榈湾的这个不知道都是酒店哦，都好漂亮哦。这里真的像迈阿密一样。哇塞，好漂亮哦。就是很像那个什么，墨西哥的那个 Cancun Riviera 他们的那个。好漂亮的旅馆哦。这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那个 Tower。现在在找停车位。就是这栋楼，又看到顶泰丰了，需要再吃一次吗？不要了。土豪级的停车场都做得这么高级，好漂亮哦！哇，这个梦进来太夸张了，好亮。还有日本的店。里面的超级市场，排队买票上塔，好漂亮啊！哇，他介绍哎，哇。And 4 kilometers north to south. The Great Wall runs 11 foundations. 120 million tons of sand was brought from the ocean to build the 17 fronds in the shape of a palm, including the stunning Atlantis the Palm. Tourist destinations such as the view at the Palm. The
Palm monorail runs the length of the Palm, featured with 5 stations connecting key destinations. We found in the Arab world. This is the incredible story of how the island that captured the world's imagination rose from the sea. Welcome to the view at the Palm. Wow. Create one of the most recognizable icons of Dubai. Constructed in less than 6 years, from 2001 to 2006, the first of its kind man-made island is a monumental feat of engineering and modern technology. It is one of the few islands in the world that can be viewed from space with the naked eye. Today, we welcome you to experience a pioneering symbol of Dubai's transformation. 这人造地。 哇，这个电梯都那么高科技。Amazing. There are no windows, but there are screens for this elevator. 假装有 window。 哇哦，耳朵已经不舒服了。 50层51。我们 monitor 最高也到这样子，right。哇！这个还有餐厅可以坐在这里。哇塞，这里这样才过瘾嘛？那个，你看那顶上，哇，那个顶上，哇，还有那个游泳池，你看，透天的游泳池。 哇，这里太值得来了！这个就到头了，然后那边就是 Atlantis 了，看到没有？哇哦！好 professional！ 哇！ 好清楚哦！哇，这边可以看到好多游艇哦。远远的可以看到帆船酒店。哇，对，今天很清楚哎。都好清楚哦。 哇，这里真的比哈利法塔值得，又没有那么贵，然后可以看到的东西又多。这个地方都不用抢了，都必须都是 private 的了。All the buildings very clear, you're just right under us. 我们刚才就是由这一条路进来的。 哇，这里好高级哦！他们中间还有 monorail 可以贯穿整个中旅湾的地方，太厉害了！哇，然后那边大概他们这个是 Marina Area， 那边是据说是最高的 block， 就是转角最高的转角处的 tallest block。 这里就是 tallest block， 这边是 Marina。翘着屁股的老公。哇，这个是中间的那个轻轨站，超级漂亮。啊，我们都觉得这里比较好看，比那个哈利法塔还漂亮。 打开要赶到下一站。我刚才就在这个最上面的地方，其实也才50几层，但是感觉特别高。帆船酒店啊，对，好
对哈、这边有一个很有名的 water park。哇，就在前面。嗯，快到了。哇，要进到这里还不容易耶。啊，光明正大的可以开车进来，帆船酒店。一定要有 valet parking。我们把车子给人家 valet parking 以后呢，我们就赶快出来，来到他这边走一走。这里是住在帆船酒店的私人海滩，全部在这里了，太夸张了。哇，这边都是好车耶！哇，好漂亮哦！哇，哇！还有到2楼的中庭来吃它的下午茶。这个好高啊！哇，我们坐在这里耶！下面的要穿高级衣服才可以在高级酒店照相。太土了。为什么点跟一样的？我们坐在这个位置真好。然后，这就是大厅。哇，铂金咖啡耶！你。These are the jams for the scones. 哦。I have a classic scone, scone with dates, and scone with chocolate chip. OK This is nut spread, orange blossom jam, and clotted cream with berries that you can mix and match with the scones. OK。哇哦！还有个 mango cheesecake。还有个黑色。哇哦！我，哎，来，你先讲一下这辈子做一次咖啡。土豪的感觉，喝铂金咖啡。哎呦！然后他说这是什么 cream 啊？巧克力啊？你告诉我什么时候停啊？哇，好贴心哦！竟然还送犬犬生日哎，我都忘记我们订的时候是不是有特别提醒，忘记说有没有生日了，但是有 birthday celebration。That's nice. 厕所非常的漂亮，
这是酒店外的大厅。吃饱喝足了，吃饱喝足了，可以走一走，看一看。难得进来帆船酒店。金光闪闪，一定要闪到你才行。哇，这边水族馆好像是一个标配一样，每个地方没有水族馆都不行，不够高档。没关系，这样子很好了。非常好的体验，1000块AED， 对 ，AED， 1000块 AED 的价值370。来体验一下什么叫做帆船酒店。那车子，看跑车，2栋帝国大厦，夕阳，这就是刚才我们上去的地方，真的没有办法想象我们所在的土地全都是堆出来的。Atlantis Hotel 就在不远的前方，还有新的 construction。Kia Soul。我们现在在棕榈湾的最外围。哇，好大哦！哇，好大哦！哇，这边还有一个小厕所。这是我们在杜拜最后一天住的 apartment 的旅馆，真的很棒。在停车场就可以来一个简单的 car show， 太夸张了 ，car show 。这是我们的旅馆，晚上挺漂亮的呀，好看的呀，还不错哈。蛮大。哇，好漂亮哦！太漂亮了！哇塞！超级科技的停车场。不是啊，有时候 mark 错。好像是第4个了。这电梯也太大了吧！哇塞！这是杜塞夫人博物馆。啊，这是什么？哇，摩天轮下面，哇塞，好大的摩天轮呢！这一区叫做 Blue Water Island， 就很像 Montreal 的 Opera 一样。像 Montreal 的 Opera 被全全形容的。哇，这个是什么？你看，哇！天哪！好漂亮哦！这里是 Marina 的 area。这些小摊都好漂亮哦！哇，这条路好棒哦！哇，有烤玉米耶！我们在这边点的第一个小吃，这个是玉米粒，在这边吃小吃。哇，这里好好玩哦！
对呀，各种各样的小吃摊，好像台湾的夜市哦。而且它都弄得好漂亮。这边买东西都可以用信用卡，好方便哦。哇，好漂亮的餐厅哦！哇哇，有人包下这些来庆祝 party， 各式各样的 party。然后这个是他们的 transportation 的港口，这个海上的交通也是一种他们那个方式，好，他们的交通方式。对。海上、水上的交通方式，好多车哦！要走上这个桥，到对岸去看一下，好热闹，好大一片，好漂亮，这实在是太梦幻的一个地方了。哇，好漂亮哦！这边谁要照相？今天风蛮大的，我们本来是要来这边看装秀的，结果呢，因为风太大了，所以被cancel掉。不过好凉快啊！Bubble Tea 的店应该是杜拜很有名的一家珍珠奶茶连锁店。晚上来吃泰国的街边食物。会变高级。对啊，这个它也变成对。Red curry。哪里？不错啊。沙爹。好棒的 street food。的蛋。什么是鱼的蛋？我爱迪拜。这个摩天轮的座位真的很大哇！要回到我们的旅馆方向。